赛会二号种子沙拉波娃与四号种子科维托娃的比赛本应该是一场强强对话，由于身穿粉色球衣的科维托娃送出了太多的非受配性失误，比赛进程呈现出了一边倒。仅用了70多分钟，沙娃就以2-6获胜，强势晋级女单决赛。职业生涯首次打进法网决赛的沙娃，也将在法网结束后超越此前早早出局的阿扎伦卡，时隔4年之后重夺世界第一宝座。